样画出如此生动的作品吗？那就请您跟刘存慧老师学画写意花鸟画吧。首先，我介绍一下我们选用的毛笔。好了，下面我先选用一支中号笔，把笔吸水，放在一边，少量的倒上墨汁1点，然后用这支笔先把水挤掉，这是在一个轻的调色盘里边，然后用笔锋调一点浓墨，调完了以后，可以在旁边这个调色盘里边左翻过来，右可以再左调出笔中墨色色阶，笔继续稀释浓墨，看笔是不是形成了一个鸭嘴状。这个鸭嘴状我们所谈的是为了画小鸭时，因为它的笔可以有一个立面。我们先看笔触，作为这个宣纸，它的吸水性很强的状态下，我希望大家画小鸭的时候可以有个选择，比如说我随便点上一笔侧锋，这一笔如果不是为了造型，只是为了试笔，我们可以拿它做小鸭的翅膀用。同时您可以再补上一笔，两笔相加，这就是笔触相加。那么这两笔这样做可以两笔一样，也可以采取不一样。比如说我再画两笔，画在另外一个位置，一笔，第二笔轻轻的一扫，前一组的两笔相加和后一组的两笔相加形成了明显的笔触组合不同。前一组是两笔相似的，后一组是两笔不相似。按照我们所说的笔部离纸的那个要求的格式，现在我这个笔既不需要吸水，也不需要调墨，我可以在另外一处再画出两笔，看看它的墨色干湿浓淡是什么样子。一笔，两笔，这两笔经过两个方向，第一笔由上向下，第二笔由下向上，我们再综合起来看3点的墨色，发现墨色不同，由浓逐渐化到了淡。大家都看到我没有调水，也没有调墨。那么现在我们就开始研究，如果做一个小鸭处理，我笔中的这个淡墨可以画哪儿？首先可以画它的后背，因为翅膀和头部往往用重墨，这我们都已经体验过的。然后可以画它的尾部，可以画它的尾部，可以画它的尾部。翅膀、后背、尾部，现在这个笔墨并不是定型的，我们是在研究笔触。现在这上边有好几笔都是很虚笔侧锋的，这时候我就要看，如果我调整笔墨了，笔中这时候水少了，笔中我开始吸了一点墨，吸一点墨上来。我如果以这个鸭子的动态为标准，确定它的头部规律，同时确定墨色，这时候我可以在这个位置画头部。大家跟我看啊，侧锋，按下笔来，画一头部。这个头部一画的是重墨，因为我们是研究笔触，我们不是研究画鸭子，只是拿鸭子来做一个要说的内容，借它的内容来表现笔墨，表现笔触。好，那么这时候头有了，借着这个头，我们就可以和两个翅膀先连接出一个它的脖子，正好是淡墨，同时笔触也有了。这时候浓墨淡墨都有，笔中这时候可以吸点水，或者调点淡墨，再蘸一点淡墨，然后把这只鸭子的后背
加重。这个加重是为了丰富笔触结构，不会使你这画出现问题。然后再调一点淡墨，把尾部加重。这时候加重尾部，是为了丰富它的这种体积感和墨色变化，头部的墨、翅膀的墨、尾部的墨。然后这时候就可以画出它的后边尾部的其他淡墨结构。一带，接上它的前胸和腹部，吸点水，调点淡墨。如果你要觉得淡，我们就把它稍微调重一点。但是现在采取的是破墨关系，画面当中不会出现任何结构上的问题。咱们再说其他鸭子的表现规律。拿一支小笔，吸点水，放在旁边不动。拿出鹅黄色，挤在调色盘上。拿出焦茶色，挤在调色盘上。好，拿这支小笔调黄色，起码要调到笔的1/2以上。再调点焦茶色，用笔锋。同样把笔调成鸭嘴状，侧锋补这个鸭嘴。有时候如果一笔不到，可以适当的补一笔鸭嘴。大家看得很清楚，这个鸭子的形象就出来了。然后补它的鸭蹼，然后就可以补笔把结构画得再完整。比如说这时候调点墨，翅膀如果淡了，我们可以补一点。但是这个还是在破墨，破墨是很重要的一种表现规律和形式，是不可少的。看第二只鸭子，翅膀，这还是在破墨，然后尾部，然后再调点墨，画它的头部。这个头部也可以先画嘴后画头，都可以啊。画好它的前胸，画好它的后背，画好它的尾部，调点墨，画好它的腹部，画好它的嘴，画好它的鸭蹼，把它阴吸一下。调重墨了，拿笔选好一个位置，先画头，后画翅膀。啊，当我把这重墨3笔压头2个翅膀画好以后，大家应该跟我看到，我要想画一个背面的鸭子。从后边看，这头跟2个翅膀可以在一个相对对称的位置，然后把笔摁下去，把它的脖子画出来，吸一下。有时候这头部的形还可以补一笔。吸水，摁下笔去吸水，笔腹。吸完水以后，调整一下笔中的水分跟墨色。先画它的2侧的尾部，收尾部，画它的前胸跟腹部，带过来。
拿纸吸一下，调一点重墨，把尾部点一下，拿起这支笔，小笔，调点黄，调点焦茶，补鸭嘴。然后补它的鸭蹼，补它的鸭蹼。好，画完了3支，那支呢就顺势把这个笔在调色盘里调一下，先画它的头部，然后把它的脖子画出来，同时再把它的后背再继续画出来，翅膀补一笔就可以了，然后把它的胸部画出来，同时用力把它的尾部画出来，吸点水，把墨补齐。这4只鸭子动态，我们表现的是结构关系。那么，同时更加突出的笔触关系。那么现在我要做几个动作，大家看，比如说这有一笔，就已经画好了一笔，这个笔触，我们怎么把这个笔触完善？那么我们就可以借这个笔触去做。比如说这样一个笔触，把它变成一个鸭子，这就是练习笔触组合的一个基本功。跟刚才前面画的这几只鸭子，一点一点的处理，道理是一样的，只是方法不同。有意识的跟这加个嘴，调刚才那个黄色，加焦茶色，明显的这个鸭子就要成型。那么这种练笔触的方法，会使你这个笔下的小鸭姿态老有变化。这笔可以反着做，可以反着做啊，怕它阴吸一下。翅膀可以后补，你看后补翅膀都可以，后补翅膀啊，甚至这个尾巴可以再重新加2笔，都可以。你看这尾巴后背都可以，然后甚至这个尾部这几笔可以画成重墨，都可以，还可以把它的前胸勾出来，黄的加点朱标画鸭蹼。啊，另外一只鸭蹼，这是先画了一个笔触。那么再有一个，比如画这个笔触不这么规矩，人家就利用了一个很不协调、不具象的那么一个笔，在这随便做了一下。比如说就在这儿这个位置，人家随便就这么抹了2笔。如果你要不练笔触组合，你就不知道它干嘛使了；如果你练过了，你就可以想。它干什么使？哎，我还得把它组成鸭子呀。那我想一想，哎，我把它变成一个翅膀，有点意思了。我这儿加个尾巴，啊，哎，这尾巴在这儿。然后我这儿加一个嘴，蘸点焦茶和藤黄，或者是鹅黄，我这儿加一个嘴。锻炼了你的思维和创造力，同时也锻炼了你对形的这种自然变化的把握。蘸浓墨，用笔蘸完浓墨以后，过来画好它的头部，怕它阴吸一下，脖子转过来，把后背加上，把后背加上，把尾部加上，把它的大腿部分加上，
哎，这鸭子就要成型了。吸点水，把它的尾部画好，把它的前胸部分画好，把它的腹部画好，尾部画好。一只鸭子成型。你这么画这个鸭子，同时把这个尾部点上。你这么画这个鸭子，你怎么勾，怎么做？调点黄，调点焦茶，画它的鸭蹼。鸭蹼画的时候，这笔要转，有的时候啊，根据笔中的墨色的变化情况，是否转一下。但是要顿笔的，啊，要顿笔。好，下面我拿一个小笔，蘸浓墨，来画鸭子的眼睛。先按照顺序，先把第一只点上，第二只点上，这只也点上。这样这几只鸭子也是栩栩如生。好，鸭子画好了。那么笔触组合，我讲的第一次就是上一堂课我提的是牡丹的造型变化。那么牡丹花在今天这6只鸭子里边，如果加背景，把牡丹做背景怎么办？这牡丹的背景就不能像上次那么画，因为笔触组合都在这里边体现过了。下面的牡丹就要概念化，因为它是背景，所以我就采取湿画法做一个牡丹背景。大家看一看，我拿起1号笔，最大的这支，吸水，湿画法，大家应该知道。我曾经试过，第1堂课就讲过怎么用水啊，用水点一点，先拿水泼一泼，好，先蘸点白，再蘸点玫瑰红，不用在调色盘上调了，直接在上头做。这就是湿画法。你看，你刚才已经打湿了嘛，是吧？我再调点玫瑰红，我调点淡墨，在里边做，你看也很好看，墨在里边也很好，这样穿插，哎，就画出了一个湿画法的牡丹的痕迹。注意这俩字，我画出了牡丹的痕迹，后边就是痕迹，因为我前面是鸭子的造型，我后边再是造型，太实。所以我后面就需要痕迹，我要加点紫颜色啊，好，然后我又加了一点淡墨进来，好，这时候我颜色可以加重了，加了点曙红，加了点玫瑰红，哎，我加第2个，这第2个是因为有了第1个，所以它就穿插进来了啊，变成现有的这个状态。我刚才说了，它是笔触痕迹，由此我们就后边的东西不需要太实。它只是做个文章，然后我又加白，甚至我笔当中又调了点那个根本不相干的那个黄或者是焦茶在里边，都不要紧，都可以使画面感觉丰富。就这些颜色都是中性色，啊，灰的暖灰或者冷灰，哎，出现点干的成分，调点焦茶，调点黄，哎呦，蘸了点蓝。某些地方还形成了一点绿的感觉，是吧？这种绿颜色很润，是吧？它一挤那个花儿，那个花儿就成型了。你看，原来不是花儿的地方，因为挤了一下，哎，它也被挤出花来了。还是那句话，因为它是背景，它怎么做都可以，它是虚的。上面露点叶子的颜色痕迹，这是颜色痕迹啊，露点。甚至可以出现点干笔都不要紧，有点皴擦的结构都不要紧。然后继续吸水，又调白，你这个笔当中这时候就不纯了，不纯了就对了，是吧？哎，出现点这个颜色，冷的，你看不纯了，加了点墨还，你看这不纯了，舒服，是吧？好，拿起那支小笔，调一点白颜色。调一点紫颜色，画上花蕊，然后我们把花儿具象化，调浓墨，点它的雄蕊。这个过程应该是画面干了以后，但是现在因为我们为大家讲解，所以就没有考虑干不干。
所以因此我就少画2笔啊。然后我们出现几个相对具象一点的造型，调点黄，调点焦茶，调点太青蓝，让它变点绿成分，再调点墨，你看，做出1、2片较为准确的结构的叶子。然后叶金在里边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主张可以不用叶金了，或者少用叶金，就只需要在里边破一下关系就可以了。下面就是让它有一些线条出现，这个线条绝对是我们丰富画面时的。比如说我们常画的，画点架子啊，结构画点架子。湿画法的花干了以后，往往比湿的时候略微要浅一些，略微浅一些。我们怎么让它深？那就只能在局部深。我拿一支中号笔，我现在需要调点浓的颜色，然后我顺便放点胭脂。这个胭脂色呀，它可以使你画面当中的色彩色度加重。我让这朵花的某些地方重，比如这儿，就是这儿，这我们讲牡丹的时候曾经谈过。比如这儿结构出现几个重笔，这也是笔触的问题。马上这花的结构变了，变成有起伏了，原来是平的，有了起伏，我认为就够了，不需要再去处理了。因为你是背景，说我想让这花大一点，那可以，你可以在这起伏的基础上，把这花再画大，扩充它的形态，啊，这朵花相对有具象行为就行了，那几朵花就绝对不许动，你一动就画蛇添足，非要动，我们顶多就在里边破一下它的花形，啊。找一些小的笔触关系给它分一分，这就算基本完善了。最后我们用一支小笔调点白颜色，我挤点白，大家看啊，挤点白颜色，用一支小笔，这支小笔当然最好是笔中有点原来的黄颜色更好啊。调点白颜色，点它的蕊，一点蕊这个花就出来形态了，让人家就感觉到这个点上蕊以后，这个亮度使这个层次感增加。好，这个就略点1、2就行了。这就是这堂课我给大家总结的，用笔触组合变化来表现小鸭。好，下面我就把这幅画的画儿提上，在右上侧题画，左下侧盖章。这个题款不一定非得提的笔直，有的时候可以根据情况穿插的提进来，甚至有的时候没有干就带进来啊，也可以挤着这个鸭子走，为了画面的整体感。这样也可以，好，就挤着鸭子走，这样就形成一条线，这边盖章，拿出印章和印泥，这边盖上鸭脚章，一幅画就完成了。我觉得呢，谈笔触组合，用简单的2课时的内容谈不透，那么怎么办呢？我们以后在讲课当中，所有的内容我都会围绕32